这就是上午发的那些异响的电器。然后有的网友说是需要换轴承，轴承坏了；有的网友呢说是要换钢带，说是钢带的问题。我现在澄清一下，这个电器呢，它是一台新电器，也就是刚装起来2年不到，所以说像什么导向轮的轴承啊，像什么钢带啊，它是不可能坏的，因为才用了1年多的电器，怎么可能会是轴承坏呢？所以说这都不可能。然后呢，评论区也看到了有好多同行也出现了类似的情况，而且电器量还比较大，所以说也不知道是怎样解决。那么今天下午呢，我就来做一个示范吧。我们先用最简单的方法来处理一下。首先我这里是一桶水，刚开始是清的，现在用了一会儿，现在变浑了。然后呢，一个抹布，首先用清水把这个钢带的内外面全部给它清洗干净，像现在这样子，基本上就非常干净。这是我们已经清洗了一部分了。等会儿我们把它清洗完以后，上去我们再看它还响不响。这个刚刚清洗了一段，我们现在把电器往上开，再听一下，可以听到对撞那块还在响，听到没有？对撞这块还在响，就是对撞的反声轮有声音，再往上。再往上已经不响了，是不是已经没声音了？现在把那个对冲侧跟这方侧的钢带刚清洗了一下，我们减速一想想，听一下有没有声音。基本上减速听不出来。在车上听到稍微有一点声，但是没那么明显。